请帮我按赞和订阅一下哦，我会向你提供更多优质的素材，让你做出更生动的作品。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对不起，您所拨的电话号码是空号，请查明后再拨，谢谢。This number has not been assigned yet. Please check the number and try again. Thank you. 您所拨的电话忙线中，请稍后再拨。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您所拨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谢谢。你卡的电话正在讲话中，请确定个卡，多谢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停机。Sorry, the number you dialed is out of service. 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 off.
Please redial it later. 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，嘟声后开始计费。如不留言，请挂断。快速留言嘟声后，请按井字键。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，嘟声后开始计费。如不留言，请挂断。快速留言嘟声后，请按井字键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告一段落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帮我分享一下。另外，你一定也会喜欢这里的内容，或者我也强烈推荐这一支影片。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